飞碟说：“知识从未如此性感。”飞碟1分钟，每周1到周5更新。多少人因为睡觉打呼被朋友和恋人嫌弃过？今天哥就来帮你们解决这个问题。打呼的原理是睡觉时舌根后坠，咽喉壁塌陷后堵塞了上气道，吸气的时候空气通过狭窄的上气道引起震动，就会发出呼噜声。偶尔打呼很可能是因为睡姿不对或者睡前喝了酒，如果是这种情况，改生活习惯就好了。睡觉选择侧着睡，想要助眠的话也别喝酒，听些舒缓的音乐就行了。经常打呼的人多半是因为咽部肌肉比别人更松弛，可以每天用舌头快速的来回扫上排牙齿外侧的牙龈，感觉咽部肌肉酸了，再换下排牙齿的牙龈，坚持2-3个月后，打呼就少多了。但是如果1周有4-5天都打呼，而且打着打着会突然呼吸暂停，甚至被憋醒，这就很可能是呼吸系统出了问题，得赶紧去看医生。长得胖和爱抽烟的人也是打呼的高发人群，要想不打呼，就得减肥和戒烟。欢迎订阅飞碟说官方频道，并扫码关注飞碟说微信，守护你的健康。